各位现场的大朋友、小朋友，你们好，大家晚安。今天是我们文化祭闭幕晚会最后一段、最后一个晚会的演出，大家已经就定位做好准备，开始看我们的演出了吗？我们倒数最后两秒钟，二、一，正式开演。嘿，把你的手拿起来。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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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阵阵风雨对我拍，搁再无情的大火嘛逼袂大。大声唱阮的歌，是因为有你陪我，这条路有你才会有我。是人谁人家，一步一步向前行，我知影。给我们代表现场的朋友，给我一点声音好不好？太小声了，把手机给我 ，Go！ 你头车呀呀，到底你脚骨也着行，目屎飞流汗，一嘴饮好茶，坚强的鼓声。阵阵风雨对我拍，搁再无情的大火也逼袂大。大声唱阮的歌，是因为有你陪我。这条路无你安怎有我？一世人谁人甲？我一步一步向前行，我知影你的点在阮后边，对阮来拼出来，只要有梦免惊，阮双手空空，一支吉他全世界都唱袂煞，我老心在在共主是我的欢。打破答案 ，Rock and Roll 上声影，大声唱阮的歌，因为有你相信我，这条路无你安怎有我？一世人有你陪我，一步一步向前行，我知影一定会有你在这。欢迎大家光临大湖公园赖里布宅宫文化音乐季的最后一天闭幕晚会。大家好！哦，今天比昨天人更多哦，但是你们昨天没有来就可惜了，因为昨天是一整个乐团的表演。但是呢，今天的那个精彩程度不会输昨天啦哈，因为今天只有我一个人，所以今天钱都是我一个人赚，很好。OK， 昨天、哦、我来问一下，因为我们这次的那个文化音乐季是连续三天的表演，礼拜四是我们开幕式，开幕式的时候是明华园的表演，礼拜四就有来的举手，赞哦，哎，阿姨，我印象中你三天前就自己带椅子来，对不对？然后今天还是自己带椅子来，对不对？所以啦，掌声鼓励一下，对，这样就对了哈、哦，自己带椅子来，然后自己带男朋友啊，男朋友嘛、哦，所以啦哈、哦，好，今天。那昨天有来的举手。好，昨天有来的人，好，那应该也是非常的幸运，因为昨天的
玩那个表演是比较大编制的。好，那今天才来的举手。好，那我就要语重心长的问你们哦，为什么今天才来？早点来不好吗？啊，有事情是不是 ？OK，OK，OK。Okay, okay, okay. 但是没有关系，因为连续三天的活动，三天都有不一样的表演内容，还有不一样的节目。那当然，今天是最后一天，也会有更多啊安排好的一些精心挑选的歌曲要送给大家。好，我看到这边这一片这边很棒的那个画面是那边大家都坐着，那为什么这边要站着呢？昨天有来的都知道哈，这个地方有个不成文规定，就是站着坐着免费，站着收钱，一个人着收30块。好，对，大家席地而坐，我们这个大湖公园非常的干净哦。好，大家可以坐下来，然后慢慢的享受我们今天晚上的表演。第一首歌曲呢，带来的是《摇滚公主》哈，也是我在专辑里面自己的作品。好，因为大家都知道，其实我除了歌手的身份之外，另外一个身份叫公主，所以你看我今天参加我们的赐福绕境一整天，今天晚上的闭幕式，我就穿着我的公主的背心，用公主的身份来在最后一天的这个晚会呢，来跟大家分享好音乐，特别是在众神明的面前，一边听音乐，一边享受现场的气氛，然后一边享受他们的保佑，好不好？下午有没有弄酒咖？有没有？有了哈，希望我们明年啊，每一年这个活动呢越办越好，也希望每一年大家都来支持我们的活动，好不好 ？OK， 接下来呢，继续来安排我的作品。这个作品呢是我的专辑里面的歌曲。我顺便问一下哈，大家知道我有发专辑这件事情吗？你知道我在2017年有发专辑的举手，请放下，没什么人举，就知道现在景气有多不好了哈。哎，那没有关系，现场唱给你听，好不好？这是一张台语专辑，在这个专辑里面呢，有很多翻唱的作品，尤其是这首歌，现场的很多大朋友应该都听过。那我来唱我的版本给你们听，这首歌叫做《经历这条路》，谢谢。然后需要你们用手的时候就要借给我，好不好？来，手机给我，拍子要拍稳哦。你走著輕鬆，我走著艱苦，哪會哪會同款情侶一條路，你攏滿面春風，我攏在阿虎，我是人生來思慕，明年等著你的腳步，我是人運的愛你是错误，不愿后悔何必当初。来，你们的手在哪里？哪会哪会行来千里一条路，点点对你来吃，望你通照顾。哪会哪会行来千里一条路，我过头才知影爱行的路途，我心忍不住起雨，明明等着你的脚步，我心人前都茫茫看无路，不愿提起消失拢无。把那手举高一点，来点尖叫声好不好？不愿心忍不动冷雨，明年等着你的脚步，不愿心人前都茫茫看无路，不愿提起消失拢无。心不当幸福，明年等着你的脚步，不愿心人前都茫茫看无路，不愿提起
消失拢无。谢谢，经历这点喽。来，有听过这个歌吗？有听过这个歌的举手。根据调查，有听过这个歌都超过50岁以上。哎呦，没有，今天有很多小朋友了啊，尤其刚刚我在彩排的时候，就有一位小朋友坐得很前面，叔叔，干嘛？你是谁？好，这样问很伤感情了哈。顺便问一下，现场的朋友，当年有看过我参加歌唱比赛的，请举手。哎，不错哦，大家都有在看电视。好，没有举手的那些朋友，你们要去申请补助，电视有补助啦。OK， 所以当年哦，这个2008年的时候，我参加一个歌唱比赛叫《超级星光大道》，啊，后来呢，成立了一个团叫神木雨桐，知道吗？哈，好，不过一直都没有个人的专辑，但刚好在去年的时候，在2016年的年尾，然后在2017年的年初，发行的第一张的个人专辑，隔了10年，那之前一直都没有自己的作品，那神木雨桐又是团体的这个团体的那个专辑，所以比较没有自己的歌曲可以唱。那去年这张专辑呢，好，是一张全台语的专辑，今天晚上都是唱我自己的歌给你们听。那特别要讲的是，这张专辑在去年有入围金曲奖第28届最佳台语男歌手，很好，你们比昨天那些主动多了啊。但是如果可以再整齐一点更好，好不好？我讲完歌手的手，哎，这样太快了，这样子，哎，亏你还是抓落防水专家。也抓太快了吧，好不好？要等我讲完那个手再出来，好不好？还有吗？最佳台语男歌手，好，谢谢，这有拍到了哈，好，以后我选举就找你们来帮忙哈。OK， 那接下来呢，要来介绍这个歌曲，也是我这张专辑里面的主打歌，是一首很重要的作品。啊，这个歌呢是萧煌奇老师，啊，帮我创作的啊，因为这首歌是要送给我的父亲，我爸爸啦啊，这是首歌送给爸爸的歌。好，那现场如果你已经是当爸爸的，还是你即将要当爸爸的，还是你不知道自己已经是爸爸的，这比较少了，但是不鼓励。对，这个歌呢是送给爸爸的。那爸爸父亲啊，有很多辛苦的父亲在外面工作努力，然后赚钱养家，但是呢父亲又是一个很坚强的很强硬的角色，哦，干扣不松快，还是说在外面不如意啊都不会讲，就是吞在心里面，男子汉嘛，哦，那这样子的一个角色呢，这么刚强，那他也会有生病，也会有脆弱的时候，那我们就不太容易发现，哦，他的状况，还是说他不舒服啊不讲，那所以呢我们很关心他，尤其男生跟男生呢，啊，女生可以跟爸爸撒娇啦，哦，男生没办法，那所以我们就用这个歌曲把它当成是我们的关心，送给温爸爸，哦，也送给大家的爸爸，这首歌《伊是阮老爸》，谢谢。我老爸坐在后面啦，等一下再介绍给大家认识一下，是一个说要戒烟讲了1年多到现在还戒不掉的人，好，希望大家爸爸身体健康啦。少年家看相片无几岁，头鬃西装坐坐，几十年日子拢安尼过，身边老伴陪。虽然真严格，有时会讲笑话，上惊伊花。心底，我会记在中，甲伊无讲几句话，其实想买陪伊饮一杯茶。啊，点点为着家风雨吹，伊是阮老爸，看伊吃的穿的拢嘛无。我做早顿一碗饭，若出门一双鞋，敢有好
照顾你身体，啊，头鬃渐渐白，风中吹死阮老爸。若无伊来牵咧，阮会飞去底。幸运阮一个，阮不是无人的。感谢天地，感谢阮老爸。阿爸，你别阁食薰啊啦！我无爱读书，烦恼阮做社会，上惊无伊来找。离开一个家，伊无讲几句话，其实想袂陪伊讲天讲地。啊，头鬃渐渐白。伊是阮老爸，若无伊来牵咧，阮会飞去底。幸运阮一个，阮不是无人的。感谢天地，感谢阮老爸。啊，点点为着家，风雨吹伊是阮老爸，看伊吃的穿的拢嘛无我做，早顿一碗饭，若出门一双鞋，敢有好好照顾你身体？啊，来写一张信，寄予伊真爱的老爸。可亲吻了阮的冬体会，男子汉一个，大声讲一句话，感谢天地，感谢阮老爸，感谢天地，感谢阮老爸。搁食，伊是阮老爸哈，这个祝福所有现场的那个听众朋友们哈，还有我们信众朋友们的父亲、爸爸都可以身体健康了哈。因为这个歌呢，他创作的故事背后是刚好在2016年的时候，也就是前年。2016年其实是我人生一个非常大的转折，好，因为先前呢，在小的时候，在我接触音乐之前呢。我小时候是在庙口长大的点头给那，所以我小时候认识的第一个乐器就是舞龙舞狮的大鼓，然后从还长得比鼓还小的时候呢，就垫着那个椅子，然后再打了大鼓跟大家出阵。好，所以这是我最熟悉的环境，这是我最喜欢的气氛。好，因为我在这样的环境里面长大，我感受到很多人好在信仰当中得到安定。等下我父亲出来是不是在哪里？跑哪里去了？搁家，你搁家哈，这么多人看着你在抽啊，对了，大家身体要健康了哈。我的父亲，啊，那从小呢，我父亲给我了很多的影响，从正头，从音乐，我的吉他是爸爸教的，好，然后一直到我开始在外面表演、唱歌，一直到参加比赛出道，好，所以我的人生有很多影子是父亲给的，啊，那在前年2016年的时候呢，我们广泽宫。发生了一个很遗憾的事情，就是我们遇到了火灾，我们的宫庙全部都烧掉了，啊，那我们的信仰，我们的心灵寄托，在一瞬间化为乌有，然后我的父亲跟我的母亲在那一年，啊，身体的状况也很不好，我父亲在火灾之前，他已经进出加护病房两次，啊，就是因为他有心肌梗塞，啊，所以那个时候很危急，那。在那样的状况底下，因为除了希望医学哈，希望医生还是说希望医院能够得到很好的医疗照顾之外，还有一个
好，就是我有两个父亲了，一个是我爸爸，另外一个就是今天坐在红毯上面的广泽尊王，他是我的义父，外可以不要，我都会跟我的义父讲说，请你保护我的爸爸，保佑我的爸爸，让他可以身体健康。所以我一直抱着这样的心情，好，然后也在他的保佑之下，我们在九个月内浴火重生。然后今天他来到内湖住驾三天，所以这三天我都在内湖，好，陪在他的身边，希望能够让这个活动圆满。在这个地方也感谢台北伍德子的宫主办单位非常的用心，一场不一样的庙会活动，在这个地方大家没有看到放鞭炮，但是没有烟火，没有 这些让大家平常觉得很麻烦的事情，就是有一个很单纯很温馨的庙会活动。我们来给台北伍德子的宫一个掌声鼓励好不好？好，所以这个是我的人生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所以我今天唱歌我是穿着宫庙的背心，然后用简单的方式唱歌给大家听，也许没有特别打扮，但是我想要用我很诚挚的心情跟大家分享啊，就是我跟这样子的文化跟我的信仰中间的感情的故事。所以呢，我在去年写了一首歌啊，这首歌是在讲我们的信仰，我们的信仰跟我们之间的那个亲子的关系的连结，好，这首歌《万年香火》，好，那这个歌呢要特别讲一下，好，就是有如果有拜拜有信仰的人都知道，就是我们家里面可能有拜祖先，可能有拜神明，烧香这件事情其实是一种生活习惯，是我们跟神明跟祖先说话沟通的方式。香火一代传一代，为什么是一代传一代？因为它是一个信念跟情感的寄托。好，那所以我就会把这个情感写成一首歌，好，那描述我们的祖先，好，或者是有很多人的祖先，好，从原来福建这个地方，好，当时开枝散叶，然后有人到东南亚，到新加坡、马来西亚各地都有华人，包含台湾，我们的祖先从那边来的，好，那他们离家非常非常的远，没有依靠，没有长辈，没有人可以帮他的忙，自己一个人 孤身在外，他跟家乡的连结可能就是那个神主牌，或者是从那个家乡奉请来的神明或是香火，那是他一个人置身在外他的信念，他的寄托。所以这个香火对我们有信仰的人讲很重要，所以我写了这首歌《万年香火》，唱给你们听好不好？好，希望大家可以从这个歌里面听到我想讲的故事，好，也希望大家喜欢这首歌。长山过来，环江过海，路途几何开？离乡万里，愁思何寄？长相公马牵，牛通三界，穿越古今，子弟心会团。阮用双手打拼，光挂随身，必有心常在。在一个现化的时代，为何工商渐渐难？阮用虔心来奉待，代代相传，永远永远。香火啊，让阮的心通依偎。人若顺天理，天就会照甲子行。人的信仰，祈求合家普和平安，袅袅香烟。希望传予天知影，香火啊，随我传承，甲阮作伴，悲欢离合，用清香来倾诉心肝，安居乐业，显明良善才有好未来，国泰民安。是咱共同的愿望。好听吗？这首歌。
点拍子好不好？在这个变化的时代，为何讲上渐渐难？阮用虔心来奉待，代代相传，永远永远。香火啊，予阮的心通依偎。人若顺天理，天就会照甲子行。咱的信仰，日久合家富和平安，了了香烟。希望传予天知影，香火啊，岁月传心甲阮作伴，悲欢离合，用清香来倾诉心肝，安居乐业，遍应良善，才有好未来，国泰民安。是咱共同的人，国泰民安，是咱共同的人。谢谢《万年香火》啊，这个是我自己的创作，是我写给我的信仰。好，我家里面所拜的神明是广泽尊王，他是我的义父。也写给我啊一代一代的祖先，希望这个情感会一直流传下去啊。那其实当然讲到我们用歌曲来传达一些故事，我觉得台语歌当然在我们台湾是一个非常直接能够表达情感的一件啊，我觉得是一个很直接的一种语言啊，尤其是台语歌感情很浓厚啊，然后也很直接的表达那个意思。好像我觉得有一首歌要介绍给大家听，我觉得还蛮特别的。好，有时候用国语讲一件事情，然后比较别扭，对不对？比如说前男友跟前女友，讲起来是不是很奇怪，对不对？你就觉得很尴尬。但是呢，台语就很帅哦，台语就说那个是你谁？哦，黑温博言的啦，有没有？对，所以我们这个博言呢，就是他其实是轻描淡写带过。好，那不过呢，里面有很浓很浓的情感在里面。来唱这首歌，我的作品给你们听好不好？好吗？这首歌送给大家，无缘呢。手中捧的茶，听你讲心内话，心情低落些，伫这坐，到天平，今日好风好吹啊吹。你是我手中捧的花，花开真正美丽，花期若这短，缘分若凋谢，无得找。送你点点离开，满目心酸，无人知影，敢会较好过？予我一个满身感情要当了归落花，要怎样返去？念袂到的情话，念袂写着你的名字，无缘的。
咱你一通电话，往事在眼前飞呀飞，无想袂再挽回，无需要解释，缘分若无多，放风吹。祝你渐渐快乐，渐渐幸福，你的身边一定有人陪。也有满山花开，满场柳起来，对你飞。生命的无路，感谢这一切，让我叫着你的名字。心酸无人知影，敢会较好过？当作一场感情的最后，人流几落花，要怎样返去？念袂到的情话，感情袂当存活，是悲。祝你渐渐快乐，渐渐幸福，你的身边一定有人陪。也有满山花开，满场柳起来，对你飞。顺命运的波浪，感谢这一切，让我轻轻叫着你。不会呢，送给大家，好听吗？这首歌，好听的嘞。好听的话，那我就不客气了啊。我今天带了100张专辑来卖。啊，没有啦，开玩笑。大家如果喜欢的话，哈，对，大家可以用自己的方式支持。对对，现在有很多方式可以支持一个艺人啊，比如说你买他的专辑，对不对？或者是，哦，你可以支持他的演唱会，对不对？但是呢，专辑今天我没有带，那演唱会又是免费的。不然这样好，你们直接捐钱给我好不好？好 ，OK， 那喜欢的话，大家可以去搜寻一下这张专辑。那接下来大家介绍这个歌曲，我们刚刚有讲到亲情，讲到爱情，那其实还有一个题材，应该是蛮多人会有那种感同身受的，因为其实我们这边在台北嘛，但其实在台北这个都市里面，这个城市里面有很多是异乡游子，就他不是原生的台北人，他可能离开他的故乡，然后来到台北打拼。啊，从以前歌里面讲的，就台北是一个指标性的城市哦，都什么人不管做什么事情都要来台北打拼，来台北打拼啊，哦，就是来这个地方就是一个梦想的指标，啊，哦，那但是呢，不是每个人离开故乡到外地去工作都会过得很好，对不对？那每个人可能在遇到比较亲友问你说，哎，欸，你最近过得怎么样啊？还是逢年过节回去的时候啊，你给你讨了做了安怎？现在的那个过得好不好？有的时候我们都不好意思讲。对不对？因为不是所有的人都可以很顺利，啊，所以这样近乡情怯的那种心情，啊，就想回家，但是又不好，又很怕回去遇到亲戚，然后大家问起你最近的状况，啊，你结婚没？娶某没？啊，生意做得好不好？怎么样？怎么样？就是我们会有那种心情，啊，所以这首歌，啊，这首歌呢，它跟一个地名有关，叫做爱河，高雄是爱河嘛，哈，啊，那把这个爱河当成是一个故乡，啊。假设这个歌里面的那个主角他离开了他的故乡，高雄是他的故乡爱河，然后在外面，然后到了要回到家的时候的那种心情，近乡情怯。好，这首歌介绍给大家，《行过爱河边》，谢谢。现场有没有高雄来的朋友？有没有你家是住高雄的？有啦哈，也是嘛哈，也是嘛哈，这首歌送给你们好不好？讲你们的故乡哦，哈。
点点听他乡的风，唱出遥远的思慕。一双脚尖你落土，脚步愈踏愈无步，心肝内冷冷寂寞，最后有情无缘的路，爱过的人已经变作心内的记号。十七八岁时的笑容，什么拢惊。咱相信的，咱一定会成功。总是环境阻挡，人情淡薄，逼咱爱共我。人生找无地图，结局如何？好歹拢继续坚强。我行过来，行过去，行过爱河边，青春消失无声。你甘心的感动，天气来照顾，陪伴我春夏秋冬。我行过来，行过去，行过爱河边，青春无人知影。往事远到我头看，未来有啥人，啥物前路，一人一路。送给高雄的朋友。梦中那条天际路，带咱回去咱的故乡。一双脚千里路途，脚步愈踏愈模糊，心肝内冷冷寂寞。最后不管啥人输赢，爱过的人甘愿吞落心酸的思慕。十七八岁时的笑容，什么拢惊。咱相信的，咱一定会成功。总是环境阻挡，人情淡薄，逼咱爱共我。人生找无地图，结局如何？好歹拢继续坚强。我行过来，行过去，行过爱河边，青春消失无声。你眼神的感动，天气来照顾，陪伴我春夏秋冬。我行过来，行过去，行过爱河边，青春无人知影。往事远到我头看，未来有啥人，啥物前路，一人一路。我行过来，行过去，行过爱河边，青春消失无声。你眼神的感动，天气来照顾，陪伴我春夏秋冬。我行过来，行过去，行过爱河边，青春无人知影。往事远到我头看，未来有啥人，啥物前路，一人一路。往事有谁人听我讲？未来一个人，我一条路，请你祝福。好，送给高雄的朋友，高雄朋友，然后哪几个看一下？是吗？哈，哎呦，这么多，你们是都很早就搬上来台北的嘛，对不对？好，所以这个歌其实就讲这个心情了哈。那当然时间也过得蛮快的，我来唱我的最后一首歌。好，其实我其实有点担心今天的状况会不好，因为我从早上开始就参与我们的绕境，啊，那连续几天呢，这边都有很多的活动啊，所以。我一直很想要保持最好的状态。如果我刚刚有一些 BTS， 那一定是你们听错哈，没有这件事情。好，最后呢要来唱的这首歌啊，这首歌也是一首很重要的歌。那他在讲我的背景，我的背景就是我刚刚讲到我是留靠大海的顶头囡仔嘛。从小呢，我的玩具就是狼塞、帕过，然后八家将、关将手。但是这些文化呢，大家可能都很熟悉，
不过现在的社会可能对这个些事情哈，它有一些不同的看法，所以人家常常会开玩笑说八加九，八加九。哦，那我觉得对我来讲，这是一件很难过的事情，因为它是我们的文化。啊，那当然一件事情有好跟坏啊，它没有绝对的好或没有绝对的坏。那单看每个人表现出来的，还是说他的际遇是不一样的。那我对我来讲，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文化。好，家将就是家将，它是一个台湾的精神，它是一个台湾的艺术。那这首歌呢，也是在我的专辑里面特别写到了我的这个背景，我的出生的背景。好，那里面其实在讲的就是我们的八家将在表演的时候的脚步，然后那个状况就是很威风凛凛的。其实他们在做的表演都是为了来帮大家祈福，让大家带来好运，把厄运送走。他有一个这样的精神意涵。好，那当然也要顺便来预告一下，等一下呢，我们他下一段表演会有我们的萧红人，他会带来很精彩的表演，尤其是这个烂脸不宅公文化音乐季，他呢主唱了一首五才公的主题歌曲，非常的好听，很温馨的作品。等一下也会在他表演的时候呢唱给大家听。还有我们的广泽宫的摇滚八家将也会在今天的闭幕式的最后来做压轴的演出。好，八家将不会只有在庙口，也不会只有在绕境的时候在马路上出现，我们的八家将他一样可以有摇滚的精神，可以在舞台上面做很完整的呈现。好，所以请大家期待。那等一下还有精彩的表演，我来唱我的最后一首歌，这首歌就是我刚刚讲的，好，跟我的这个正头文化的背景有关系，这首歌叫做我上大声，谢谢。但是你们的那个尖叫声可能要大一点，但是你们这样子可能不够大，不然这样子好了，我说什么你做什么好不好？可以吗？哈，可以哈。来，请给我点掌声。好，请放下，请给我一点尖叫声。好，请给我一点钱。昨天我也是这样讲的哈。好，这首歌曲《我上大声》送给大家。人讲我有四个孤单，哪有你来作伴？心也是全的不惊，我上大声。微风打树门，打出信用的卡。无讲打斗阵正开，春风少年时，有咱伤心风动过去，风雨吹散是虚情甲假意，咱用心交陪是真正兄弟。管不管风雨有偌大，有我陪你做阵行。若讲我有四个孤单，哪有伊来做伴？心也是全的不惊，不管天地有多宽，不管路有多歹行。若讲我有四个孤单，哪有你来作伴？心也是全的不惊，我上大声，来一个尖叫声 ，Come on！来，手机给我，来。微风打树门，打出信用的卡步，惊风雨用前行，无讲打斗阵正开。春风少年时，有咱伤心风动过去，风雨吹散是虚情甲假意，咱用心交陪是真正兄弟。管不管风雨有偌大，有我陪你做阵行。若讲我有四个孤单，哪有你来作伴？心也是全的不惊，不管天地有偌大。
不管路有多歹行，若讲我有时会孤单，嘛有你来作伴，心也是全的不惊，我上大声。不管风雨有多大，我陪你做阵行。若讲我有时会孤单，嘛有你来作伴，心也是全的不惊。不管天地有多寒，不管路有多歹行。若讲我有时会孤单，嘛有你来作伴，心也是全的不惊。我上大声。谢谢，稍待会还有精彩的表演，请大家再给我们的台北武德值得宫掌声鼓励好不好？谢谢，感谢我们摇滚公主赖明伟带来精彩的演唱。大家有听到实力派歌手演唱，觉得好听吗？你们这么小声是不好听吗？好听吗？那我们要不要介绍下一位歌手呢？有听得过瘾吗？没有吗？我们下一位歌手也非常厉害，是我们创作鬼才萧红人。那我们现在跟你们借一下双手好吗？让我看见你们的双手，来，双手举起来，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萧红人。Hello， 大家好，不太好是不是？大家好。社会上有太多奇奇怪怪的代志，有真多人愿意面对现实。听讲算命的巷仔口有真多人在排队，但是在我看来无意义。我真无意义。我看袂落去，明仔载我要看十点的花灯机，希望你暂时莫有代志。听听听讲，我的烦恼是因为你。外面的空气总是让人快要窒息，但是在我的世界里，我 I just want to be free。一个社会三不五时就有真多，有真多人的感觉已经变甲袂晓讲话。你咧讲啥话？我咧讲啥话？哪会是咧讲啥话？这个是啥话？这个是啥话？乌白讲话。嘿、hey, ，大家来点尖叫声！还可以，好不好？刚没有被赖明伟带得很累吧？谁都想要过了轻松，有一天能出头天。我靠，世界这开阔，你还不出去？人生明明是彩色的，你所该渐渐变作黑白。真心的朋友，吹毛之类。I wanna be free, yeah. My name is be free. 明仔载我要赶十点的火车，希望你暂时莫有代志。听讲，我的烦恼是因为你。的空气总是让人快要窒息，但是在我的世界里，我 I just want to be free。 有没有听过这一首歌？有的朋友举手，我也要看一下。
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后面的朋友有没有尖叫声啊？哎，不错不错。我的烦恼是因为你，总是让人快要窒息，但是在我的世界里，我 I just wanna be free。看袂看十点的花灯机，希望你暂时伊莫有代志。听讲，我的烦恼是因为你，外面的空气总是让人快要窒息，但是在我的世界里，我。I just wanna be free. Na na na, na na na, na na na. Oh yeah, yeah, oh yeah. Woo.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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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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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谢谢大家，谢谢。哎，怎么感觉唱完第一首歌，怎么已经差不多了？真的有点累，真的有点累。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好 ，Hello，Hello， 大家好。我好像没有在内湖唱过歌哎。我说我没有唱过歌啦，不是在内湖没有唱过国歌这样。好像没有在内湖唱过歌哎。所以是不是值得来点尖叫声？内湖的人是不是都比较避暑啊？哎，对对对，不错不错，叫完就可以回家洗澡了，好不好？哎，大家今天齐聚在这边，真的要感谢谁？感谢布宅公，谢谢大家今天晚上来参加这个活动，然后我们因此才可以聚在这个连我都没来过吧，这个大草皮上面，谢谢谢谢。你每个礼拜都来是不是？我，你说我没有活动的时候也来是不是？像是明天，一样在这里吗？唱跨北 Loki 吗？然后台下是没有人的这样。哦，会有人是？你是说警察吗？还是你是说警察啦哦？好了，我很开心，就是今天就是又天气这么好，我觉得真的是机会很难得，然后很开心。那既然大家今天都已经出来，都聚在这里了，就要。解放自己好不好？等一下那个摄影机拍到你的时候，对不对？就要稍微你知道跟镜头互动一下，就会很开心。好，接下来带来这首歌，一样是我自己的歌曲，叫做王宝钏《苦守寒窑十八年》，谢谢。熟悉的脸，我感觉得到我对你将永远永远的思念。为何你离我远去，又为何你没有消息？是否可以不再为了你哭泣？
我想你可能已经全都忘记，但我陪着年华里我的过去、虽有很多风雨，我存在请你听，心还没有完你就要离去。一瞬间想过好多画面，我还想再看到你熟悉的脸，我感觉得到我对你将永远永远的思念。为何你离我远去，又为何你没有消息，是否可以不再为了你呼吸、谢谢内湖的朋友，谢谢谢谢。在台下好像真的很开心呢，我都不太想唱了，还是我坐在下面。赖明伟，你还有，你上来唱四首歌好了，好，我下去坐一下。那大家都有带水来喝啦吼，有就好，有就好，有我才能也一起喝这样。你都有水喝，我刚都没得喝。啊，你刚六首歌都没有喝水？都没喝水啊。那真的嫌名无 Bobby 哎。那就没都没水喝，会加、加3000块。OK， 谢谢。从现在开始也不用喝，好不好？算1500就好。那好，大家也知道我有发专辑吗？但不是最近的事情，所以你们说有是觉得是我最近发专辑吗？还是我在2016年的年底发了第六张专辑？那这张专辑呢？现在在我自己的咖啡店还有卖，所以说大家有兴趣，大家喜欢喝咖啡吗？喜欢喝咖啡的举手。你这样一讲，我也决定要在广泽宫卖我的专辑。可以啊，本来就是应该这样，本来就是应该这样一下，是不是？有买刮不会还送签名海报，还有那你这要刮得到才有了，你这个还要有一个神明的允许，这样。对啊，我是买专辑送海报。哎，我们干嘛这样？我们干嘛这样弄这个？就是说，大家如果喜欢喝咖啡，可以来西门町找我喝咖啡。然后我的咖啡店叫初生咖啡店，
在这个西门町的应该怎么讲，好，今天都来到内湖了就很开心，是西门町的衡阳路84巷3号，就是应该讲细一点，要不然你们怎么知道，就西门捷运站3号4号出口，走大概3分钟就会到了，好不好， Google 一下。然后对，因为有时候我也会在店里面就是帮客人冲咖啡，所以是蛮开心的一件事情。那就是咖啡这个事等一下再跟你们聊好了，我要继续唱歌。 One more chance 送给大家。从没想过会有那一天，我能站在这里表演，因为你在背后撑着我。我说我倒下的机会，我问自己是否爱着灯光，一个男生每天要化妆，每天锻炼，再累再哭我不抽烟，我要让世界知道我是谁。 One more chance， 假如差一点点，请给我再多一点时间，我不管岁月带走我的脸，张开了翅膀我不可能不飞。现在有掌声，为什么？吓我一跳。谢谢大家，谢谢。差一点就要流干泪水，我不知道明天我是谁，花了眼线对着镜子甩甩眨眼，我要让世界知道我是谁。 One more chance， 假如差一点点，请给我再多一点时间，我不管岁月带走我的脸，张开了翅膀不可能不飞。 One more chance， 伤了所有的人，如果你肯花时间了解，了解我为何要拼这一切，卑微的只为了等待该死的一个机会。我张开了翅膀，yeah, yeah, yeah.
只为了等待该死的一个机会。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还可以吗？今天也是在咖啡店工作了一整天才来这边的，虽然没有弄给我咖，还是说，就是而且穿的也是咖啡店上班的衣服，不过我想应该没关系吧。好，后面的朋友应该也觉得没关系吧。好，等一下哦，后面在更后面草地上的朋友来点尖叫声。哦，真的真的哇，都听得到呢哦。常常有这种活动吗？没有哇，那你们一定很闷。所以今天，对，不过内湖就是一个比较你看悠哉散步的一个好地方。那大家既然出来，就一定要很开心。接下来这首歌曲，你说什么？没有，今天有神明在，不唱鬼哈。大姐也要看一下场合，好不好？好不好？我是一个很聪明的歌手，好不好？要懂得选歌，要挑歌，好不好？不要都不挑。那接下来这首歌曲，也是蛮开心的，《忘记吧》送给大家。刚赖明伟好像都没有下去找你们哦。那我下来好了，我走走逛逛了，好不好？Hello， 野餐店呢？是看到鬼，还是说，就是说，在家里面都这样丢就对了。啊，谢谢你跟我握手呢，谢谢。哎、啊，有这样歌手跟大家握手，还谢谢大家。哎，这边。不过一句。一句，你想看看外面的世界，做得再多再多有创意，比不过他想都没想你就开心。哎 ，Hello， 下面的音场很好吗？我在台上唱干嘛？分手吧，宝贝，就换掉吧。就换掉吧，我跟他对调吧。哎呦，你们的野餐店好可爱哦！喜不喜欢你自己的野餐店？喜欢。真的哦，喜不喜欢哥哥？喜欢。哦，回答的再快一点哦，谢谢。喜不喜欢哥哥？喜欢。哎呦，谢谢。妈妈，我没有强迫啦哦，他自己回答的，他真的自己回答的。他现在歌是唱到哪？哎。住内大奶哦吗？大奶哦，你跟我好，谢谢。后来再把你我想了一遍，我想起你说人有变聪明的一天。耶，哎，后面音场越来越好了，是怎么样？我等一下到那个草地上去哦，那个山坡。谢谢。哦，你们好。千言万语比不过一句，一句你想看看外面的世界，说的再多。左边的朋友你们好，但其实你们是右边。开心，我们就分，我会很麻烦。你先，我哦，真的吗？你来给我三明治，分手吧。哪里？那有点尖叫声啊！是不是这样歌手才会走过去，好不好？我们都忘记吧，忘记吧，忘记吧，耶！我们都忘记吧，忘你就忘吧，忘记吧，耶！
我们的晚期吧。我很好奇，你们干嘛坐这么后面？还在看手机？我们直接吓到有没有？后面跟我狼狈阿秋，宝贝就。哎，等一下，我现在站这个地方跟音乐大概会有两秒的落差。忘记吧，忘记吧，耶、yeah, ，我们都忘记吧，忘记吧，忘记吧 ，Hello， 我们都忘。哎，哪里？哎，是没有跟同样是台湾人的人握过手吗？还是说？那再上，这样。啊，我很少就是说下来是握手，就是小朋友握的比大人还多的。啊，这边哦，刚没有握到，对不对？我就直接往那边，谢谢。妈妈听得懂我唱什么啦吼？听得懂哈，听得懂。赖明伟，饿吗？有三明治哎。大哥，你就给他让人吃啊。等一下，好，我要好好的来专心的，手上不拿任何东西，除了麦克风要唱这首歌。我会开咖啡店，也是因为这个不宅工。给了我信心，然后他说可以，我就觉得可以，所以我就一直做下去。虽然是今年过年的时候才开幕，大概做到现在差不多两个月吧。那有一些店里面有一些很神奇的事情，让我觉得真的有在默默的被帮忙。我觉得真的是很奇妙的事情啦，就是说那些是真的会造成你会花很多时间去处理的事情，突然的就缩短了，那件事情就解决好了。那我觉得我在我的咖啡店除了咖啡之外，还有一个表演的空间，在3月31号我有办了两场自己的演出。那我那天一直跟自己说我一定要唱不宅公恰力甜蛙公，但是我那天我忘记了，我太嗨了，我忘记了，我在台上太开心了。活动结束之后，我真的相当的懊恼，所以我今天一定要唱这首歌曲还给他。不宅公恰力甜蛙公，谢谢。这阵袂惊吓，有你牵阮来苦喊，阮真少听，阮用心行，勇敢唱出人生的歌。拜谢天
是一张亲友表达阮的心事，拜托在深夜你就来保庇，保庇你年好时机，你的时候你祈求天官不再是祈求你来感到你的灵魂输掉前途大行拢顺势，请你一定爱保庇，保庇风调雨顺万山走出希望的光线，坐一只船袂惊吓，有你牵阮来靠岸，阮真足听，阮用心行，勇敢唱出人生的歌。拜请天官不再生，一张亲友表达。在深夜你就来保庇，保庇你年好时机，日日是好你哦哦哦哦，祈求天官不再生，祈求你来感觉的苦输掉前途谢谢大家，谢谢，谢谢不宰公，谢谢，谢谢，谢谢萧红人，你的三明治有吗？我想说，你也先拿去微波。对不起，他给我就冷掉了，这样哦。对，我跟红人也是很多年的好朋友了，今天很开心能够在谢谢明伟，谢谢五才公的那个舞台上面，今天一起表演。我们再一次给萧红人最大的掌声，好不好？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明伟的朋友，谢谢。接下来今天的压轴，刚刚是歌手的演出，接下来是神明的演出。为什么这样讲？庙口文化信仰跟正头，这是绝对不可以分开的。既然我们是庙会，既然我们有正头文化，既然我们有讲到信仰，接下来这段表演非常非常的重要，好，要让大家见识，好，所谓神明的演出。为什么说神明的演出呢？因为他们就是代表神明的化身，画上脸谱之后，从人变神，从平凡人到拥有神格的表演，他们非常的辛苦，因为一张脸谱，他们全部都要彩妆完成，必须要花五六个小时的时间。演出常常绕境表演，又是一整天，好，那他们的表演必须要对抗炎热的天气。甚至是会流汗，妆会花，但是呢，他们一样要秉持的精神，让他们在每一次的表演，还是说在庙口的展演，还是说在帮所有的信众朋友处理一些好信仰上面，人家讲说可能要帮他好梵音卡萨，还是说要帮他做一些科仪，帮他祈福攘灾，
他必须要具备这样的精神跟这样的条件，他才能够来达成这个任务。接下来要介绍这个团体，来自桃联广泽会馆，由我们的馆主我的弟弟赖明君所率领的大溪凤山寺广泽宫摇滚八家将。现在我们用这段音乐来欢迎他们入场，北馆大显神威。家将的表演必须结合信仰，所以在我们的表演之前，开幕之前呢，要由家将大神向我们主祭坛的五财神还有广泽宗王众神明来进行报道的仪式。家将大神有文武双差、甘柳二将、半谢枷锁，啊，还有加上我们领头的这位刑具爷，总共九位的表演。他们的表演为大家祈福攘灾，也为我们现场的坛草净扫四方，帮今天我们的活动做一个圆满的落幕。请大家给予他们最热烈的掌声。来，我们家将要进场，所以请大家让出一条路哈。接下来我们将要看到的是传统的家将阵法如何在现代的舞台上面做展演，结合音乐，把我们家将文化的精髓都在接下来这段表演当中，让大家看见所谓的八家将是怎么样的文化，让大家带来精神的冲击，还有我们信仰的安定。好，我们家将大神准备要到台上来进行正式的表演，请大家赶快锁定好位置。这段表演是我们由桃联广泽会馆我们的馆主赖明君率领的摇滚八家将带来精彩的表演，而且他们在完成这段表演之后呢，明天早上六点又即将要前往台南参加台南的乡科，要一整天的绕境，所以请大家再给予他们最热烈的掌声好不好？接下来我们用这一段经过我的创作还有我重新改编的作品来让大家听到现代的音乐如何结合传统的家将阵法做出最崭新的表演。没有信仰，没有文化，就没有阵头，让大家看见传统的阵头还有我们阵性的力量，带来这段桃联广泽会馆摇滚八家将。掌扇把脸谱遮住是对于该庙主神的尊重，当他们在把扇子打开的那一刻就代表家将大神上身。现在所表演的是招楼，这就是代表家将大神在擒捉妖邪鬼怪的过程。
北管半仙加上我们民间所谓的小法团法宰鼓的咒语，用天官众神下降凡间以及请神的咒语结合家将的表演，为我们的坛场净扫四方。接下来是我的创作法宰鼓结合摇滚八家将。天灵无小化江河海，五公娘叫太太，一道灵符定乾坤，春妖白蛇不敢最大门，急急兄弟是谁啊？演出文武双拆，手持令牌的武差也是我的最小的弟弟赖明诚。接下来第二班家爷锁爷，他的造型跟七爷八爷是一样的，在民间犯谢枷锁为我们这个城隍爷驾前专门拘捕鬼魂的阴差。接下来是家爷锁爷的表演。
主爷押解鬼犯罪魂，将有主神发落的过程。谢谢我们桃联广州会馆摇滚芭蕉酱，谢谢大家。我们今天的活动，今天的表演，我们五才宫文化音乐季到今天这个表演正式画下圆满的落幕。我们再一次希望现场的朋友给我们传统文化，给我们的义正，给我们的庙会文化，台湾这么独特，这么有特色，甚至是凝聚大家人情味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文化，我们给所有这些艺术文化工作者给他们一个掌声好不好。再次谢谢台北武德指挥宫主办单位这次的活动，让大家看见享受一种完全不同的庙会，也希望大家参与这样子的活动呢，能够让大家都感到非常的平安，非常的健康，祝福大家财源广进，阖家平安。接下来要介绍我们台北武德指挥宫的宫主郭伯君以及众执事人员一起上台。来，我们让郭公主来讲话。来，哎，现场各位大朋友、小朋友，我最敬爱的各位朋友，大家好。台北武德指挥宫是一个非常年轻的宫，它有我们好几位的众执事人员，我们的年纪大概就从25岁到35岁左右。我希望这次借由这样的活动，让现场所有的民众跟我们内湖地区的民众都有一个非常好的回忆，期待我们每年都在这个地方用咱的舞仔宫文化音乐季给大家最好的演出，你们说好不好？今天麻烦音乐可以大一点，我们就在这个地方，期待明年我们在这个地方再一次的咱的舞仔宫音乐季，你说好不好？准备倒数结束这个活动，五4 3 2 1，谢谢大家，谢谢。我们大家在台上跟大家最后一鞠躬，谢谢大家。